小雨，今天天气这么好，去外面逛逛怎么样？不去，打游戏呢。楼下刚新开了一家西餐厅，我们去尝尝。不去打游戏呢。你这个大猪蹄子。你怎么了，小雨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一直连跪了15把、气死我了。我都陪你打了一天一夜了，我不玩了。再玩两把嘛。沈天，沈天，你没事了吧？没事了。没事就好，我上分了。喂，手机要没电了。那是我的呼吸机。啊，那你停会儿吧，我这局都开了。那你停会儿吧，我这局都开了。